在高速上，高速上是不用这个的。所以我看打给你以前可能连时间都不用。你现在是打的多少钱？10遍。哦。10遍多少？10遍有同学认识了，他是看，反正这边你这也可能看出个大概来。看一下。等一下，我焦距没找到。